聚焦国际热点，剖析军事装备。在节目开始之前，麻烦您点赞订阅。本期新闻节目的主要看点有：造一艘航母究竟有多难？为何全球只有4个国家能自主制造？作为世界第1强国的美国，拥有着世界上最先进的航母战斗群，各国也都把航空母舰作为世界强国的武器象征。它是所有武器中吨位最大、最具有威慑力，也是造价最高的武器装备，被人们称之为海上巨无霸。舰上搭载众多的舰载机，当然了，航母越大，搭载的舰载机也越多，火力输出也越强大，所以航母的大小也被作为衡量一艘航母强弱的重要因素。一个国家航母的水平就能够衡量一个国家的海军实力。如今的航母和二战的航母存在很大的差距，不仅技术水平要求不高，造价也不是那么昂贵，很多国家都打造出几十艘航母。由于技术水平要求没那么高，所以2年的时间就能造出来，只要钢铁到位，就可以实现流水线的生产。那如今的航母还会有那么容易被建造出来了？答案是当然不会。如果要是那么容易就会被建造出来的话，每个国家都会拥有大量的航母。随着科技的不断发展与进步，如今的航母对建造技术要求非常高，造价十分昂贵，成为了一项军事大工程，生产周期扩大了5倍，需要配备一套作战完整的体系，包括武器、通讯、情报以及反潜、反导装置和后勤保障，缺一不可。也就是把陆地作战变成了一个海上移动平台，用来控制海上战区的制空权和制海权。技术要求高了，系统也更复杂了，建造费用也跟随上来了，养护费用更是可怕。所以目前世界上拥有航母的国家并不多，不只是他们的技术水平达不到，还包括经济问题。如此高的造价，很多国家都不敢轻易去制造的。所以能够建造航母，不仅能够体现一个国家的科技水平，还能体现出它的经济实力。那么造一艘航母究竟有多难呢？就目前来说，拥有航母的国家并不多，但是独立自主研发的航母更是少之又少。目前世界只有4个国家独立自主研发出航母，分别为中国、美国、英国和法国。那么制造一艘航母需要多少钱呢？美国的福特级航母可谓是世界最先进的，就拿它来说，该航母单纯的研发费用就达到了32亿美元，后期的建造费用花了90多亿美元，大概一算，平均一艘航母从研发到建成总共需要120亿美元，这才是真正的吞金兽。这只是建造的费用，还没有算它的养护费用和航母上的舰载机以及各种武器的费用，加在一起的，可想而知需要多少费用。不只是花费高，建造高度也非常大，不仅需要大量的配套厂家，还需要大量的科研单位。所以有的国家并不是不想建造航母，而是没有足够的科技水平去研发和足够的经济实力来支撑。要建造一艘完整的航母并不是那么容易的，需要一个国家具备足够的科技水平和经济实力作为支撑。航空母舰体现着一个国际的综合实力，希望我国正在研制的003和004号航母早日完工。有分析认为003航母将会在2022年初下水，并将于2023年正式服役。而003航母的服役其实是中国航母的刚刚开始，在去年的时候就有消息爆出，003航母建造进入尾声阶段时，中国的第4艘航母，也就是004航母已经开始建造了。如果说辽宁号航母是从无到有，山东号航母是从改造到自建，003航母是承上启下追赶美国的过渡，那004航母就是中国现有的技术下努力去达成一个目标。而在对003航母有了进一步了解之后，我们也能对解放军接下来的一艘004航母有更大胆的预测，也就此引出004航母的5大疯狂猜想。猜想1：004航母将会是一艘真正的核动力航母。这个观点此前外界还有争议，有人认为解放军会造2艘类似于003航母那样的常规电磁弹射航母，等到005航母才会是核动力。但是对于中国来说，无论是能力上还是必要性上，都注定004航母将会是核动力航母。解放军要实现2025年组建远洋海军这个目标，必须要有一艘核动力航母，而要等005航母问世恐怕来不及，并且中国已经具备了发展核动力航母的能力。此前就有消息称，国内专家已经在陆地上建立起核反应堆，用于测试核动力航母的反应堆系统。去年中国新型核反应堆玲珑1号亮相，引起热议。这款拥有核电宝之称的可移动式核反应堆被认为将成为中国核动力航母的基础，同时也说明在技术上中国已经攻克了移动核反应堆的难关。猜想2：新式舰载
载机将成为004航母的主力。对于中国航母而言，新型舰载机其实并不是什么秘密。有分析认为，003航母将承担舰载机的过渡任务，其前期会搭载弹射型歼 15T 战机，后期便会换成新一代的隐身舰载战斗机。到了004航母，则将装备更多的新型舰载机。目前外界传言的隐身舰载机，也就是国内常说的海4代，这一点中国航空工业集团也在社交媒体上证实了。近期解放军的海4代已经成功首飞，海4代是目前正在测试的 FC31战机延伸出来的，可能被叫做歼31，也可能被叫做歼35。而除了隐身舰载机，还有一种新型舰载机已经得到了确认，那就是在去年实现首飞的空警600舰载预警机。这款预警机将成为中国第一款固定翼舰载预警机。空警600类似于美军的 E2鹰眼预警机，这款预警机将为解放军航母作战提供更强大的指挥能力。猜想3， 004航母将会有4条世界上最先进的电磁弹射装置。有分析认为，003航母将会拥有3条电磁弹射装置，而003航母又作为解放军对大甲板航母的探索，在004航母身上将会得到进一步的提升。因此，004航母很有可能有4条电磁弹射装置。而要说中国航母的电磁弹射装置将会是世界上最先进的，得益于中国工程院院士马伟明及其团队所研发的舰载中压直流技术。相比于美军目前所用的舰载中压交流技术，更具有稳定性能，不会出现福特号航母测试时经常出现的电磁弹射器过载问题。因此，004航母舰载机出击效率会更高。猜想4， 004航母的吨位可能会达到12万吨，这一点其实不难猜测。如果说003航母的吨位已经逼近10万吨级的福特号航母，那么作为核动力的004航母没有理由不会更大。对于中国海军而言，其航母的数量一时之间还是很难追赶上美军的。那么在航母的大吨位与大甲板上，解放军相比于美军更加迫切，这样才能充分的发挥单艘航母的作战效率。试想一下，中国从6万多吨的山东号过渡到8万到10万吨的003航母，足以让我们惊讶了。因此004航母12万吨恐怕不算夸张。猜想5， 004航母将会经历一场电力系统的革命。前面曾提到马伟明团队研发的舰载中压直流技术将会在003航母上初步使用，而到了004航母，这项技术也将更加成熟的运用。而电力系统目前也是美军在航母上遇到的瓶颈，福特号航母几次测试遇到故障推迟部署都与这个问题有关，因此解放军可以说先一步解决了这个问题。而除了电磁弹射装置，更先进的电力系统将会给004航母带来技术革新，比如为了航母上安装高能激光武器以及电磁轨道炮进行防御，航母战斗群的作战效率也会进一步提升。而实现这些的基础就是拥有更加先进的电力系统。可以说，电力系统的革新为004航母创造的不仅是一艘现代化航母，更是一艘面向未来的航母。航空母舰的排水量在8万吨以上，常规动力就带不动了，需要功率足够大的核反应堆。如果反应堆的功率不足，那么会像法国戴高乐号航母那样最大航速不足，那么像美国企业号航母那样使用多座核反应堆串联。所以说，核反应堆的功率与航空母舰的排水量是息息相关。004航母虽然确定将会采用核动力，但是其总体设计应该和辽宁舰和山东舰那样逐渐递进，保持003型航母的基础结构不变，只是进行一些小的修改。由于国产综合电力系统的应用，核动力的加持可以让004动力更为充沛，电磁弹射和电磁阻拦技术的应用也进一步提高舰载机的起降效率。那为什么003航母还没有下水，我国就这么着急开建004航母呢？因为时间不等人。随着美国各种遏制打压手段的增加，国际局势不稳，南海形势高度紧张，我们手上必须能有拿得出的大杀器，才能真正震慑住美国人。东风41、巨浪2这些战略威慑有了，5代机歼20也有了，面对美国的海空压力，就差航母这一短板了。现在我们虽然服役了山东辽宁舰，但是这2艘航母的战斗力显然不够，很难吓住美国人。所以003和004航母必须实现跨越式的发展。我国未来舰载机的发展规划还没有明确目标，只能看003航母服役后的新消息。我国的003型航母上采用了大量的黑科技，只是在为004型航母打下坚实的基础。也就是说，我国的003型航母只是一艘过渡舰。虽然003型航母只是一艘过渡舰，但是其战力可以与美国的尼米兹级航母相媲美了。目前我国的003型航母还未服役，就有人在关注004型航母了。004型航母将采用核动力加电磁弹射的模式。如果004型航母采用了核动力，那么其排水量将增加到10万吨，并且能够携带空警600舰载机。下一代
代隐身舰载机以及直20各类型直升机等，其战力将会超过美国的尼米兹级航母，甚至是追赶上美国最新的福特级核动力航母。而我国的004航母已经有很大可能会成为我国海军第一艘核动力航母。目前该航母还未出现，要想见识到004航母的真面目，极有可能会在2024年，甚至是2025年了。总之，004型航母问世之后，我国的航母一定不输美国的核动力航母。好了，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咱们下期再见。